合肥，谁说的？香港哎，来吧，给你亚秋，你亚秋，你讲的哈、哦，等一下找我领奖品。好生气啊！喂，先介绍一下啦，大南方严宗玉来。大南，大南，大家好。哎，我们巴德真的有一个叫大南哎，欢迎你来住。而且不信你问蔡议员有没有一个叫大南的。真的、哦、好棒！我知道台北有大南公车啊。哎，我们这边是大南，哪有加水？因为我们比较胖，要加三点水。哦，不是大南比较水。哦，对，比较它水啦，它比较漂亮啦。啊，小南就不漂亮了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小南比较瘦。哎，不过我们讲真的，刚刚听到他们合音，你没有觉得鸡皮疙瘩掉满地？有吼、哦，好可怕的合音！我看这辈子哪有人听过合音合成这样子的，而且不止在台湾合哦，听说在大陆歌唱比赛，把人家13亿全部抖得满地都鸡皮疙瘩、啊。没有没有没有，那个比赛哈、哦，我们赢的只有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只有什么？年龄。哦，我知道啊，知道。连评审都比我们年轻。我知道，因为从头到尾你们是最资深的嘛。对对对对对。所以很不容易啊。不容易，不容易。对啊，而且哪有人合唱组合可以在一起那么久的？哦，真的30年哎、欸啊。合久必分，分久必合嘛。真的。所以我在怀疑我们那个法是为你们两个设立的。什么法？我没有讲。没有没有，这样是正常的啦，刚刚都没听到，好不好？重点是先生今天有来。大哥，我刚刚是说我，不是说大南啊、哦。小南呢、啊？讲真的，小南先跟大家问候一下。好，我们把大南忽略一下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南。小南方，也是一个艺术家、画家。对呀、啊，我跟你讲，对对对对，名字太漂亮，林明画。他就是一定要来画画的。对，林明画。对，林明画，明画。所以真的好听。哎、欸，不过我们讲真的，一般我们看到合唱组合、重唱组合比较不容易啊。比较不容易会合作这么久，对啦，对，所以因为我们两个人已经像亲人一样了，对呀、啊，对，其实我都说我有很多小孩，大女儿就是她，大就是南方的重唱会合作的好，工作分配得宜，大南方的团长兼经纪人就是我，哦，真的、哦，对，所以你负责收钱哦，对，我怪你卡大只啊，吃的比较油水，那个是哎、大哥。对，大南大哥，我不好意思，刚刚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说他这样是正确的，他大致是说保护小的啦。我都对，其实他只有负责音乐部分。啊、真的哈、哦。对，因为可是我觉得你不错啊，你唱的很好听啊。没有没有没有，你知道你刚刚讲的很对，南方的重唱就一个标准的二重唱。对，标准的二重唱，你知道为什么？他太会和声。对呀、啊，哎。教大家和声技巧、啊。他每个人，他什么人都可以和。真的吗？对。我找一个人帮你唱好不好？哦，谁？算了，议员不能再唱了，他已经整个晚上都叫我唱歌。好了，你简单唱一句和和看呐、啊。你唱他就可以帮你和。我不知道他。我可以牺牲啊。对对对。可是我不会唱歌哎、欸。你随便唱。来，现场朋友先用掌声欢迎我们的副市长，我们李明宪李副市长，李宪明李副市长。李宪明，李副市长。副市长。李宪明，李副市长，欢迎欢迎，李宪明，李副市长，欢迎欢迎。副市长拍谁？我刚刚跟南方开太多玩笑，突然把你名字忘记，你可以惩罚我。李宪明，李副市长，太生气了。喂，对不起，副市长。没关系，我帮你做一个补偿。真的吗？其实我们今天本来就准备3首歌。真的吗？但是因为在场的朋友这么的热情，还有你刚犯了一个这么严重的错，对不起，我们多唱一首歌送给大家，多唱一首。其实我没有在歌单里面的。我跟你们讲啦，我才是真正南方二重唱的经纪人。他们今天本来唱3首歌，我说不行，按照我们的体型，一定要唱到4首歌才算，对不对？没有问题嘛？好。就这样子好不好？继续凹楼一的丢了，对不起，副市长，这首歌就是特别要送给你的。好，这首歌叫《动不动就说爱我》。哪有？副市长没有说爱你。现场朋友再次用掌声来欢迎南方二重唱，《动不动就说爱我》。谢谢大家。这个是今天送给大家的 bonus。其实后面还有更精彩的节目。是是是。什么会让我更难过？
彩，最后还有一个大咖会出现。是，来接下来，我们今天真的哈，为巴德的这个民众呢选的歌都特别选。接下来不是只有一首，四首主曲。刚才呢，而且啊，有一首歌呢，这个刚才有男版的木棉道，是。接下来想听这个女版的木棉道吗？就是我们秋蝉木棉道浮云游子。台湾最有名的外婆住在哪里？你们好熟哦，想不想听？好，第一首秋蝉的话，大家会不会唱？虽然很暗哦，可是我觉得你们应该也是听民歌长大的，所以秋蝉，我们先唱 A one A two， 你们一起唱，小南方帮你们和声好不好？我们接下来为大家带来这组四首主曲，打结哦，因为我要看到万芳了，好紧张啊！哎，奇怪 ，PA 怎么了？音乐可以下的。好，这首歌是什么歌？秋蝉，好不好听？太棒了，我们先唱哦。等一下我要听到你们的声音哦，不要骗我哈，要不然我不走。Oh,
谢谢。